请乘坐其他电梯。老头，自觉点出去。你怎么都推老人家呢？是你进来才上钟的，要出去也是你出。你们是什么东西，也配让我出去？知道我是谁，知道我和霍总的关系。我管你是谁，赶紧给爷爷道歉。这女的是眼睛瞎了吗？连安娜姐都敢怼。看她这样子是来面试的，敢得罪安娜姐，肯定过不了。懒得跟你们这种人废话。爷爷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谢谢你，小姑娘。没事就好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宋诗宁。你在霍氏上班？嗨，我是来面试的。哦，我看好你，你一定会通过的啊！借您吉言。电线到。也不知道能不能遇见霍总。霍总怎么可能来面试我们这种小角色？要是能进秘书部就好了，说不定还有机会和霍总近距离接触呢。宋诗宁是哪位？我。进来面试。霍总，我们的人没有在机场接到老爷子。老翟呢？也没有。臭小子！爷爷。爷爷，您这身体还没痊愈呢，怎么偷偷回国呀？你还好意思说？这都1年了，怎么也不带孙媳妇来见我？你小子是不是根本就没结婚呢？这结婚证不是给你看了？你给我看的那是封面，你当你也糊涂了？我不管，我要见孙媳妇儿，见不到孙媳妇儿，我就不活了！我。哎，好，好，好，只要您答应我把身体养好，我马上带你见孙媳妇。行，我就再给你1个月的时间。啊，对了，今天你们公司有个叫宋世宁的姑娘来面试，你得把她招进来。爷爷，咱们公司招人看的是实力啊。都到公司面试，这实力肯定是有的。那个叫宋世宁的姑娘啊，人美心善，我看好她。行，我把她招进来。走吧，爷爷，我送您回去休息啊。不用，我自己回去。宋诗宁3位面试官好，这是我的简历。是你呀、这么巧，完了。你可以滚了。为什么？你还没看我简历呢。不需要看你简历，像你这种货色还不配进公司。带着你的简历滚吧！天哪，霍总，你说这点啊？不就是因为我得罪了你，所以故意针对我吗？我就针对你了，怎么了？刚是你欺负老人家，就是你不对。再来一次，我还是会这么做。公司有你这样的面试官，我还不面？爱面不面？怎么这么眼熟？哪位是宋诗宁？哦，是我。设计专业。设计部还缺人吗？霍总，我们设计部已经不缺人了。进秘书部做实习助理，招命，带他办入职。是。我们走吧。这个贱人一来就勾引霍总，你给我等着！你就是公司新来的小美人啊！你干什么啊？怎么敢打我？你骚扰我，我打你都是轻的了。你不是一来就勾引霍总，我摸你2下怎么了？少在这儿给我装什么贞洁烈女！霍总，
给我等着！霍总总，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怎么了？他骚扰我，他要摸我。霍总，我没有，是他想接我上位，蓄意勾引我。也不知道这种心术不正的人到底是谁招进来的。霍总，我建议马上开除他。我招的。什么？霍总，对不起，我说错话了，我道歉。但是您一定要相信我呀，刚刚真的是他在勾引我。他胡说。霍总，我在公司这么多年，一直兢兢业业，您可要相信我。你可以滚了。听见没有？还不快滚！不是，明明是他骚扰我，为什么要把我开了？我说的是他，不是你。哎，霍总，我知道错了，霍总，我上有80岁的老母，下有没出生的孩子，你要是开除我，咱们一家人都得喝西北风啊！霍总，我求您，您再给我一次机会，霍总。霍总，谢霍总。我是不是在哪见过他？张明，霍总，把我结婚证拿过来。好的。哦，对了，1年前你给我找的结婚对象叫什么？周小燕，你确定？确定。看来是我记错了。宋师娘，我先给你拿些资料，你了解一下。好。我来。这些资料你先拿回去了解一下。好。霍总，对不起。找到了吗？还没有，我记得之前我们就放在这儿了，突然就不见了。张特助，你在找什么呢？结婚证。我帮你一块儿吧。哦，不用，你现在去拿一份产品配料表，找霍总签字。配料表。对。好。站好。霍总，我这次真的知道错了，求您不要开除我。我有办法让你留下来。安总监，安总监，这次您可一定要帮我呀！我不想被赶出霍氏。我可以帮你，但你得帮我做一件事。什么事？让宋师年退出霍氏。宋师宁，都是因为他我才被霍总开除的。您放心，这次我一定让他滚蛋。慧轩，我会把亏欠你的所有坏女人都赶走的。真的是。谁让你进？霍总啊，我有个耳钉掉在这里，在这儿。没有我的允许，不要进我的办公室。好。你来干什么？又来霍总面前搔首弄姿。我来送配料表。干什么？你居然敢篡改配料表，往里面加汞！一旦投入生产，这整批产品都不能生产。你这是想搞垮霍氏？我没有啊。
啊，这个文件我没动过，我刚从研发部拿过来的。你还敢狡辩？添加这个可是违法。走，跟我去人事部。我不去，我没有，你放开我！走啊！你放开我！怎么回事？霍总，宋诗宁私自篡改配料表，损害公司名誉。我没有，我没动过文件。你少撒谎了！之前的配料表呢？是不是被你卖给其他公司？宋诗宁，你有什么要解释的吗？我发誓，我真没动过。我就是听张秘书的吩咐去拿了份文件，我看都没看过，怎么可能会？行了吧，别在这装模作样。走啊，去人事部说。我说了我没有，我不去。放开我，没有。够了！你中途去过什么别的地方？茶水室，我去了茶水室，可能是在那儿被调包的，可以去调查一下监控。你是在贼喊抓贼吗？谁不知道茶水间的监控早就坏了？霍总，监控早就修好了。居然是他，他不是被开除了吗？怎么会还在公司？去把何真带过来。是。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你们凭什么抓我？还狡辩？监控都摆这儿了，你为什么要调换文件陷害我？是。你当着霍总面还敢撒谎？我劝你最好想好了再说。我就是不甘心，我要让宋诗宁也被开除。霍总，我没有要危害霍氏的意思啊。这话你留着跟警察去说。还不快带走！放开我，我自己会说。宋诗宁，你办事不力，被辞退。为什么？这不是调查清楚了吗？不是我干的呀。副总，找到了吗？是我的失职，您的结婚证被我弄丢了，不知道夫人那边还在不在？我查过了，一本结婚证也可以离婚。好，我知道了。结婚证？他结婚了？你出去吧。啊？走吧。我走，撒开。对不起，神秘老公，我和你没有任何关系，麻烦你不要乱惹我。不是你误会了，我是出去。霍总，我事情都已经出去，都已经调查清楚了吗？喂，抱歉，上午有事儿，提前走了。你是怎么了？没有，你打电话过来是要跟我提离婚的事儿吗？对，离婚的事我想往后推一推。我想我妻子的事陪我回家见你爹。你放心，这1个月的钱我会努力。不用了，你上次给我那笔钱，救活了我世上唯一的亲人。你现在也是我的恩人，不能向恩不向。你放心，我很会哄老人家开心的。离婚的事我会尽快提出来。哦，对了，我的结婚证不小心给我弄丢了，你也太算了。你的也弄丢了。您的结婚证被我弄丢了。刚刚张秘书说霍总的结婚证也丢了，怎么会这么巧？你的结婚证也丢了？如果是这样，那可就麻烦了。哦，没事儿。今天我有一个同事，他的结婚证也丢了。我在想什么？神秘老公怎么可能是霍总？是不是遇到了什么困难？我刚刚听到你在哭，虽然我是在你的婚礼上，你有什么困难就跟我说，我会替你帮。霍总，赵总他们已经到了。拿上红酒。我没事儿，就在你给我打电话之前，刚被公司开除，一时之间情绪有点失控。去你公司上班？不用了。你放心，我可不会这么轻易的。李老板开除你，确实是他眼瞎。他确实眼瞎。
果然不能背后说人坏话，说曹操曹操到。我一会儿还有事儿，先挂了。之后的事情短信联系。好。哎，宋十娘，你是霍总助理，你知不知道霍总那个神秘夫人是谁啊？我原本以为霍总是黄金单身汉，没想到他已经结婚了。霍总没结婚，轮不上你啊！哎，我听说霍总打算跟这个神秘夫人离婚，是不是真的呀？好像有这么回事。那我岂不是还有机会？都很闲是吧？收拾好你的东西，马上离开公司。什么情况？不知道。哎，张丽，你知道霍总的行程吗？霍总的行程都是保密的，只有安娜姐跟张秘书知道。那你知道霍总今天洽谈的对象是谁？应该是天宇集团的赵总吧。赵总。哎，你去哪？主人。白亚哥，怎么是你？你是怎么知道我姓霍？我调查到的呀。我查到我们这次合作的对象是天宇集团的赵总，他最喜欢这家餐厅，要是谈合作的话，他一定会选这里。你现在最需要的是解酒药。你接近我有什么目的啊？我只是想证明我能做好一个助理。还有，做错事的明明是何真，为什么要开除我？我不跟陈火解释。宋诗宁，抱歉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帮你猜一下。霍总，我还是先出去吧。张明，你回来！霍总，你还要在我腿上做东西？我脚滑了一下。让开！我真的很想知道原因。行，我告诉你为什么。作为一个助理，文件被人调包了都不知道，你非但不细心，还一点都没有责任心。你敢不敢跟我打个赌？给我1个月的时间，如果我能做好一个称职的助理，你就让我留下，进设计部做设计师。怎么是你？那个叫宋诗宁的姑娘啊，人美心善，我看好她。算了，看在爷爷的面子上，再给她一次机会。行，我给你1个月时间，但要是你做不到，我就倒贴你半年工资。行啊，押金给我。这张卡怎么这么眼熟？哎，我跟你开玩笑的，你那点钱我还看不上。1个月时间，做得好留下，做不好，那我明天去上班。明天见。安娜姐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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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宋诗宁，你不是被霍总开除了吗？霍总慧眼识珠，又把我留下来了，怎么样，气不气？哎呦，霍宇轩又为他开脱，神秘夫人还没查到，又多了一个贱人。安娜姐，我这儿有纸。给我！
霍总，霍总，你的咖啡不加奶、不加糖、不加冰，对不对？放那吧。还有事儿？您不尝一下吗？出去吧。哦。还不赖。你想干什么？宋师娘，霍总的神秘夫人不会是你？你疯了！霍总的神秘夫人怎么会是我？最好不是你，否则的话我神经病。好，我马上过来。是你。你要的东西已经拿到了，钱呢？我让你查的是霍雨轩的神秘夫人，不是这个贱人。再去给我查。臭女人，说好的让我回公司的。想打我？来呀，朝这儿打呀！宋诗宁他才是我们共同的敌人，只有他走了，我才能让你回来。宋诗宁，那你接下来准备怎么做？好，这一次我要好好的折磨你。霍总跟总裁夫人离婚的事儿，你怎么看？与我无关。你不是喜欢霍总？你要是喜欢霍总，你就去追，别一天到晚盯着我不放。你要是不喜欢霍总，为什么成天缠着霍总？因为我想进设计部啊，你又不同意。再说了，我都已经结婚了。你结婚了？什么时候的事儿？我简历上面有写，所以你能不能不要再针对我了？霍雨轩绝不会喜欢有夫之妇，还是先找到那个神秘夫人要紧。那好吧。对了，你去趟红藤活计接下何总。何总？何总他可是公司重要客户，你可得好好接待。好，我这就去。人已经去了，你准备好了？那是宋诗宁，是他，很好。上班期间擅离职守，我倒要看看，到底去干嘛。何总，您睡醒了吗？我是来接您的。何总，别过！别过！开门！去前台拿房卡。好的，霍总。宋诗宁，我知道你在里面。霍总怎么这样？
你看看像什么样子？你怎么了？你好香啊！都是因你。宋志凌，宋志凌，你冷静点。空调16度。胡总，放。他应该是被人下药了，我送他去医院。你查一下这个房间里的是谁。好的，副总。醒了？我怎么在医院啊？我要是再把你送来医院，你能把我给吃了。宋世宁，没想到你看着挺乖，玩挺花呀。什么意思？你好香啊！我都干了什么？我居然交了老板。昨天还信誓旦旦跟我打赌，转头工作期间出去跟人开房啊。我没有，我是去接何老。完了，何总。何总，我怎么不记得我们公司客户里有一个叫何总？你还挺会编啊。我没编。那房间里面为什么会有色狼？我搞错房间了？是谁让你去见这个何总？安娜。张明，让安娜来医院见我。什么？你这个废物！这事他不快吗？安总监，霍总让你去医院见他。霍总，医院太干了，你把那递给我。手太脏了，我来吧。你好像很喜欢这个。因为咱公司的产品好用嘛。不要以为你夸几句我就会让你追着。小气点。霍总，人大人。霍总，您找我？是你让宋世宁去鸿腾国际206接客户的。好像是有这么一回事。我怎么没听说公司的客户里有个叫何总？何总，我记得我让他去接的是贺总，对吧？我又要被他说了。那贺总为什么不在房间？在里面的是一个色狼。让你查的是呢？霍总，前台登记信息上显示是何征。何征？这不可能啊！我现在就给贺总打电话。
什么？你已经走了？总裁，我不知道贺总已经走了，这才让宋氏女去接的人。原来是那个何真，狗东西！你可以走。宁宁，奶奶，你怎么来了？是红本上那个啥吗？奶奶，你怎么来了？是不是哪儿不舒服呀？我没事儿，药没了，我来医院呢开点药。小伙子，你是宁宁老公？宋时宁，你跟家里人说我是你老公？不是我，奶奶，你误会了。误会啊？你看，在你那个红本上，那是他是我老板，不是我老公。老板啊？那是我记错了？嘿嘿，奶奶岁数大了，搞错了。宋时宁，过来一下。老板，我先跟你声明，我不喜欢你，也不可能喜欢你，更不会接受办公室恋情。我不管你怎么跟别人吹的牛，麻烦你跟别人解释清楚，否则丢脸的只会是你。神经病！谁会喜欢你？奶奶，走，换衣服回家。哦。这衣服怎么和我神秘老公的一模一样？不过同样的衣服，神秘老公穿起来可比他帅多。新来的，你知不知道霍总为什么派何真去龙城对接贺总啊？何真，他不是已经被开除了吗？他被公司特招去龙城，这以后啊，他可不再是当初微风的何经理了，以后专门在龙城对接贺总。贺总，他很难搞吗？你才来不知道，这个贺总啊，最喜欢玩极限运动。往年公司都是从秘书部挑胆大的去跟他对接。何真这色胚子，平日里最是胆小，这以后呀，怕是得天天得尿裤子。活该，谁让他老对女同事动手动脚？冲杯咖啡送到我办公室。是。进。霍总，您的咖啡。喜欢我已经到这种程度。记录本呢？算了，哎呀，整理成文档吧。昨天都跟他说明白了，怎么还不死心啊？怎样？让他这是遇到烂桃花了？直接拒绝，说自己有喜欢的人了，实在不行就说自己喜欢男的。霍总，原来在你这儿。那个，其
其实我有喜欢的人了。霍总看了这个本本，肯定会觉得我很敬业。需要这么灿烂？看来是没用啊。你能不能收敛一点？别表现的这么明显。啊？我这是怎么了？心跳怎么这么快？我喜欢男的。在跟我说这个干什么？难道我已经成为他的心腹了？可是霍总有老婆。这就是他们离婚的原因。霍总，你放心，我誓死捍卫您的秘密。霍总，不对呀，明明是他喜欢我，我为什么要躲？来2个人，跟我去和恒通集团的周总吃饭。安娜，你跟我一起。你也跟我一起。霍总，您的咖啡。他才来多久啊，就能跟霍总一起谈事了？谁知道是不是用了什么不入流的手段勾引了霍总？霍总不是有老婆吗？他这是要当小三啊！是，安娜姐还在呢。宋诗宁，给我等着！周总，霍总，好久不见啊！里边请。你好，麻烦给我一份菜单。好了，谢谢你。他刚点了什么菜？把龙井虾仁换成卤味花生，茅台换成啤酒。好的。周总对花生过敏，宋诗宁，我看你怎么收场。怎么点的是啤的呀？我点的是白的呀，马上去处理。哎，霍总，您这是什么意思？明知道我对花生过敏，还点了这么多花生。宋诗宁，你怎么点的菜？你不知道周总对花生过敏吗？我看你们霍氏也不太想合作，这个合同不签也罢。周总，他是实习生新来的，不懂事，我马上让人给你撤下去，你看行吗？不好意思，上错菜了，怎么搞的？我撤了。你先坐。菜上齐了，各位，请慢用。周总，今天就到这里吧，合同的事情以后再说。哎，老婆，纪念日礼物。哦，我会早点回去的。霍总，我夫人的礼物是您这边准备的吗？她非常喜欢那个，我能不能给她多带一点？周总，我知道您与夫人伉俪情深，所以擅作主张送了她一套，这套您也可以带回去。既然我夫人这么相信贵公司的产品，我愿意和咱们合作。你喜欢就好。周总，我敬你一个。来，周总，预祝我们合作愉快。霍总，我先走了，合作愉快。路上小心，周总。完蛋，你今天怎么回事？当着客户的面揭公司的短！不是霍总，我真的只是着急。你不用讲了，赶紧回去，写1000字检讨，交给赵。是。你是怎么做到的？
告诉你。傻逼！骗我是不是？笨蛋！有闪送。酒量不行，还喝这么多酒。顾总，回别处吗？先不回去，先把他送回去。好的。宋志宁，醒醒！你家住哪儿？你家在哪儿？不好意思，霍总，有只野猫。喂，宁宁，你怎么还没回来啊？老人家，我是宋诗宁的老板，他喝醉了，您把地址给我吧，我送他回去。宁宁怎么了？啊？奶奶，麻烦您带下路。走，往前走。结婚证，宋思宁结婚了。小伙子，哎呀，来擦擦汗，辛苦了。奶奶，宋诗宁结婚了。是啊，宁宁说是闪婚，嗨，就她那老公啊，结了婚以后啊，1年都没回来过。哎，就这个，你看，就这个男的。这脸怎么看不清？哎，我拿它去垫那个桌角了。我先回去了。结婚了还说什么喜欢我？你慢走啊。霍总走。热脸贴冷屁股了吧？某些人以为自己魅力无边，笑死人了。宋诗宁啊，霍总可是已婚人士，做人还是得自爱。你们都误会了，我和霍总什么都没有。我看霍总对你挺特别的呀。我发誓，我和霍总清清白白，绝对不可能有什么。你倒是挺有自知之明。霍总，这是王总的资料，3天后你去负责对接，完成这一单我就给你转正。保证完成任务。别笑啊！你都已经结婚了，干嘛还对我笑？这两者有关系吗？有关系。知道了，不笑给你冲咖啡去。不用，安娜，以后我的咖啡你负责。是。霍总，您的咖啡好了。霍总，霍总，我这有份文件找人签字。霍总喝多了，在香榭酒店休息。宋诗宁已经过去了，我一会儿会拿霍总的手机给霍总夫人发消息，等夫人一到，你就立刻带她去捉奸。记住，一定要赶在霍总的药效发挥之前，让宋诗宁跟夫人见上面。这样的话，霍总跟夫人的离婚进程就会加快，而他不但会背上小三的罪名，还会被霍总唾弃。宋诗宁啊，宋诗宁，你就等着被原配捉奸吧。
在这里，霍总就在这里。哦。开门啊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发烧，送去医院。什么？你说霍夫人没去？霍雨轩跟宋诗宁岂不是？我居然和霍总睡了，那我这样算不算出轨啊？霍总昨天那个状态，像是被下药了。对了，昨天晚上有个女人给我发信息，可506明明是霍总，难道霍总就是我的神秘老公？是不是打个电话就知道了？喂，女人的声音。你好，这是我老公的手机，怎么会在你那儿啊？因为你老公在我床上啊。啊。这下霍夫人肯定忍不了，肯定会加快跟霍总离婚的进程。还好，这么看来，霍总和神秘老公就不是同一个人，吓死我了！我跟神秘老公说了霍总那么多坏话，这要是同一个人，我死了算了。睡，就知道睡。打扰了。手机怎么在上面？霍总，昨天你去哪儿了？电话也打不通。我被人下药了。去查，是谁做的？好，我马上去。对了，宋世宁今天没在公司见到。他说他身体不舒服，就请假了。身体不舒服？霍总，你去哪儿？我想了想，还是有必要跟你说一声。昨天有个女人给我打电话，说你出轨了。我先不跟你说了，我家来人了。
你是上次送宁宁回来的那个老板？是我，听说他身体不太舒服，我过来看看。谁呀？大老板怎么来我家了？哎，这孩子也是。来，您先进来吧。请，来，吃水果。谢谢奶奶。哎，今年多大了？结婚没呀？我今年26，已经结婚了。啊，结婚了。你看你一表人才的，跟我们家宁宁啊，特般配。哎，可惜结婚了。奶奶，不瞒您说，我要离婚了。离婚？嘿，离婚好。你看宁宁她那个老公啊，结婚1年了都没回来过，他一看他就不是好东西。哎呀，我迟早啊，我让宁宁跟他离婚。我看呐，你跟宁宁在一块儿啊，就不错。嘿嘿。原来宋是您的老公对她不好啊，那我就更应该对她负责了。奶奶。啊，不说了，嘿，你们聊啊，你们聊。你怎么了？我听说你身体不太舒服，是不是昨天？大柱，昨天的事儿它只是一场意外，我知道你是被下了药才这样的，我们就当做什么都没发生，好吗？我会对你负责的。你拿什么对我负责？出轨吗？我会去离婚。不用了，我没事儿，你走吧。你身体不舒服，我要留下来照顾你。我一会儿要跟我老公打电话，你要听吗？什么？正好，我没见过他。你打吧，我保证不出声。你这人是不是有什么癖好？再说了，我打的又不是视频，你又见不着人。没事，我听听也行。我们一会儿要说一些特别亲密的话，你要听？她老公不是对她不好吗？难道说他们其实很恩爱？行，你非要听是吧？我给你听了。不用了，你好好休息。这么关心我的私生活，难不成喜欢上我了？只有有人用我的手机给你发我出轨的信息，可我手机上没记录。应该是删了吧。后面我再打过去是一个女人接的，她说你在她床上。床上？他还挺傲娇，跑去跟我原配夫人宣誓主权。我知道了。你介意我和别人在一起吗？当然不介意了，我们本来就是假结婚。再说了，你应该有你自己的生活和爱情。那个，你介意吗？是这样，我昨天也和别人发生了关系。就像你说的，我们是假结婚，我不会来干涉你的生活，更不会介意和别人在一起。那就好。哎，我八卦一下，那个女孩是你喜欢的人吗？我不确定，但是他很喜欢我，所以我们要尽快离婚了。好啊，那你约个时间。那就7天后，我们见完面。行。哎呀，7天后就是单身人士了，所以昨天真的是霍总的心上人在跟我宣誓主权，只是发错了房间，和霍总的撞一块了。喂，宋诗宁，王总的项目你准备什么时候去对接？你要不想干，就趁早滚蛋。明天一早便去对接，这是霍总。知道了。你说，你知道和我老公出轨的小三是谁？我还知道他们明天要去私会，等我把明天的地址发给你，你去看看就知道。敢勾引我老公，扒了他的皮，撕烂他的嘴。
他人呢？你不是让他接待王总去？那我也没让他今天去啊。难道他在躲我？地址给我，我去找他。王总，听闻您对咖啡很有研究，不知道这一家的您觉得如何？还不错，有心了。项目的事呢，我也都了解了，我们就签合同吧。好。王总，您看这个合同上面还有什么问题？你个小贱人，敢勾引我老公！你误会了，我们是在谈工作。你住嘴！你别以为你那点小心思我不知道，你们两个刚才我全都看见了。王夫人，您误会了，我是霍氏的员工，还敢狡辩！我今天非得教训教训你不可！来人，大家都过来看看，这个虎妹子勾引我老公，给人当小三。你喜欢当小三吗？来啊，给大家表演一个呀！没有，你别拉我！住手！你谁啊？多管什么闲事啊？怎么，想英雄救美啊？住嘴！霍总，您怎么来了？就这点小项目，不劳你几次打架了。嘿，什么霍总？我警告你啊，别拦着我大小三！你住嘴吧！你想害死我呀，霍总！我们现在签合同，现在就可以签，真的没问题。你任由这个泼妇欺负我霍氏女，合作就不用再继续了。还有，从今天开始，霍氏会对你们王家实施商业负责。霍总，就是一个小员工，咱不至于吧？大不了我们赔他钱，别伤了咱两家和气。等着破产吧。笑话，我王家家大业大，其实你说破产就破产，白日做梦。没事儿，合作要紧。你比合作重要。宋世宁，你是我霍伟轩的员工，不需要我去教训，我会替你撑腰。喂，什么？我们资金链断了。什么？霍总，霍总是吧？霍总，都是我刚才有眼无珠，您就原谅我吧。霍总，霍总，你说你好好的罩着他们干什么？都怪你，谁让你在外边偷吃的？别动。对不起，搞砸了。我是不是不能转正了？谁说的？你通过考验。你让我转正，是不是因为你要对我负责？蠢货！你想多了。你通过了我的考验，并不意味着你就能转正到设计部。要想到设计部去，你还得通过设计部的考验。可是安娜又不喜欢我，她能让我通过吗？这样吧，明天我设置一场考验，只要你能通过，我就同意你转正到设计部。感恩应战。好。诸位，宣布一件事情：由于研发团队对我公司主推的卡夫哲精华油进行了优化升级，目前还需要外包装的设计。经公司商议决定，在公司内举办一场设计比拼赛。是只有设计部的人参与吗？本次产品外观设计赛不限部门，时限3天，赢的人可以跟我提一个要求。真的呀？这么大手笔啊？那赢了之后可以进设计部吗？当然，前提是你能赢。宋诗宁，你懂什么是设计？就敢在这大言不惭！就是，怎么好意思说出口的？也不看看自己几斤几两。这就不劳你们操心了。3天后自会见分晓。安娜姐，我打听过了，宋诗宁在校时屡次在设计比赛上拿大奖，真要赢了，设计部的脸往哪儿搁呀？我自有办法。终于弄完了，明天再优化一下就好了。收工。
宋诗宁，等我赢下比赛之后，一定要将你赶出霍氏。送你回家。谢谢霍总。水波纹，我想到，霍总，你先回去吧，我改个稿。给我回来！这么晚了，回家。这就是我为2代产品设计的外观图，整体以纯白色为主，纯净极简，表示我们极其重视配方和产品本身。这不是我第1版设计图吗？哇，这还有什么可比的呀？我看直接宣布安娜姐获胜吧。对呀，这是我的设计图。宋诗宁，你可要点脸吧，这可是我熬了3个日夜做出来的作品，你想仗着自己是总裁秘书就抢夺我的作品？宋诗宁，像你这种偷人设计、行业毒瘤，就该滚出霍氏！我同意将宋诗宁赶出霍氏。把嘴都闭上！宋诗宁，你说这个设计是你的，有证据吗？这是我的第1版设计，以白色为主，纯净极简。新武学士，就如同我们的产品本身，摒弃有害物质，选择天然成分。你以为自己说点好话，这设计就是你的了？我又想到，女人是水做的，护肤应该先从补水开始。我们的第2代产品润肤效果更好，质地清透水润，所以我把它改成透明的了，并且添加了水波纹的设计。这好像确实是宋诗宁设计的更好一些啊。放屁！明明是安娜姐设计的更好。贱人，居然背着我偷偷设计了第2版。谁输谁赢，相信大家心中自有定。宋诗宁，你转正了，从明天起，你就是设计部的新的设计师。谢谢霍总。散会。诸位，接下来我宣布一项任命：根据安娜与宋诗宁的各自表现，公公司开会决定，由宋诗宁担任设计部2组组长，跟进新产品的开发；原设计部总监安娜降职为设计部3组组长。大家掌声鼓励一下。还真让宋诗怡给你了，有什么好得意的？不就是靠勾引男人上位吗？之前还和王总鬼混，被王总老婆当场抓到暴打呢。宋诗宁，你靠着爬床发骚才能跟我平起平坐，有什么好得意的？哎呦喂，你们刚说的话我都录音喽。霍总最讨厌嚼舌根的人，这个要是被他看到，你们都得被开除。安娜姐，你看他，给你们一次机会，给我道歉。3、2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还有你，对不起。什么？我听不清。对不起，这才乖嘛。明天我要去黎城出差。宋诗宁，你准备一下，跟我一起去。是。霍总以前出差不都带安娜姐吗？这次怎么带宋诗宁啊？站住！你到底做了什么？凭什么选你不选我？当然是因为我比你优秀啦。放屁！分明就是因为你跟霍总睡了。你怎么知道？
那天是你给我霍总的位置，是你给霍总下的药。你胡说八道什么？我那有熟人，他亲眼看到的。什么熟人？把我锁房间的服务员吗？什么服务员？我根本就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你少在这冤枉我。霍总，去离田的文件和资料我都准备好。上次给您下药的人查到了。查到了一个，不过他背后应该还有一个人。有没有可能是安娜？去酒店的位置是她发给我的，而且她好像知道我们发生了什么。霍总，您的咖啡好了。这件事我会查的，你先去收拾东西吧。小美人儿，哥哥给你看个宝贝啊！啊，死变态！啊，嘿，美人儿，拦住他，别让他们跑了。想干什么？哎，啊！喜欢吗？喜欢就送给你当老婆，你想怎么玩就怎么玩。住手！别杀他！走。就这么让他们说好的一起赚钱呢？跟你说过不要动后一拳，再有下次，废了你！疼吗？我们帮你吹吹。最后一下。我感觉好多了。好，可以了。老婆，昨天谢谢你了。你是我员工吗？保护你是应该的。只是员工吗？霍总，我听宋诗宁说你被人袭击了，人没事吧？我要是有事还能站在你面前？我就说给您配保镖，您非不要，就这么想跟宋诗宁过二人世界啊？二人世界？你瞎说什么？你不是喜欢人家宋诗宁吗？你喜欢我？什么叫我喜欢你？是你先喜欢我的。我什么时候喜欢你了？那你跟你奶奶说我是你老公，还在小本本上记录了我所有的喜好，这不是喜欢是什么？那是我奶奶认错了，而且我那小本本上记的都是工作信息，我不仅记了你的，我还记了王总、张总、李总。放弃，你不是喜欢男的吗？那是我为了拒绝你想的说辞。我用得着你拒绝我吗？自恋！你敢说你不喜欢我？所以你怎么想？明明就喜欢我，还不承认。霍总，那你喜欢人家吗？我当然不喜欢。我喜欢那种温柔体贴的，不是他那种一天到晚叽叽喳喳。霍总，觉得他喜欢你的前提是你先对人家动了心，所以明明就是你喜欢人家宋诗宁嘛。你的意思是，我单恋宋诗宁？该说出去你就死定了。我给你俩带了饭，先吃点吧。这不是那天霍总让我给夫人准备的礼物之一吗？有什么问题吗？是我老公送的。看来你的老公也不怎么样嘛，送你的手链看遍。霍总，这手链很贵的，您当初让我给夫人选有礼物的时候，其中就有这条手链。霍总，你连自己送了老婆什么东西都不知道。果然
男人都是大猪蹄子。哎，霍总，怎么了？你说怎么？你明明知道我喜欢宋诗，还跟他说什么夫人什么礼物，成事不足败事有余。可你跟夫人是假结婚啊，况且马上就要离婚了。可他不知道啊。那我去跟他解释一下。用不着你说，我自己找时间跟他说。对了，后天是他生日，去准备一份像样的生日礼物，一定要比他那个破老公送他那个破手链好。好的。哎，等等。哎，算了，戴那个破眼镜一看眼光就不行，我自己挑。这什么情况？你装什么呢？你还会不知道这是霍总给你买的生日礼物？他这是炫耀呢。某些人呀，靠着不光彩的手段抢了安娜姐的位置，还使手段让霍总送这么昂贵的礼物。我看霍总要跟夫人离婚，8成也是他插足的吧？霍雨轩故意害我是吧？你们这么会嚼舌根，怎么不去霍总面前嚼呢？我再次声明，这些是霍总送给夫人的，跟我没有半毛钱关系。霍总都要跟夫人离婚了，怎么可能还会买这么多礼物送给他？就是，他这是心虚，找借口呢。霍总为了他跟夫人离婚，那他以后不是霍氏的未来老板娘？我有一个大胆的猜测，有没有可能这个宋时宁就是霍总的神秘夫人？不可能，你想什么呢？宋时宁他也配？这是我老公的电话，怎么会在你手里？因为你老公在我床上。电话那头的声音确实和宋诗宁的声音很像。我安排霍夫人去捉奸宋诗宁，霍夫人却没有出现。如果宋诗宁就是霍夫人，那这一切就合理了。好，那我就再试一次，让我看看你到底是不是霍夫人。霍总，我桌上的礼物是你放的。怎么样？是不是比你的破老公送你的破手链好多了？我告诉你，这些礼物可都是我精挑细选。我不要，拿回去。为什么不要？是你不喜欢吗？你不喜欢的话，我再重新给你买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说了，我喜欢你。你难道没有一点心？你好香啊！住手！喜欢吗？也许吧，但我不能当破坏人家家庭的小三。霍总，你有夫人了，我也有老公，我们不是什么男未娶女未嫁，还是保持距离比较好。至于礼物，送给你夫人吧。你送礼物被喜欢的人拒绝了，他也让我把礼物送给你。他这明显是吃醋了。你告诉他我们是假结婚的呀。我不知道怎么说。哦，对了，那些礼物你要的话，来条火神。哎，可别，你上次送我的已经够多了，怎么好意思再收？况且这是你送给他的心意。等等，霍氏，怎么会这么巧？你过岁在这干嘛呢？没干嘛。你干嘛呢？我如你所愿啊，跟我老婆嘘寒问暖。嚯，小气鬼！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怎么突然打电话过来？没怎么，被小气鬼老板说。好像每次跟你聊天，你都会提到他。你要是实在讨厌他的话，
来我公司上班？其实也没那么讨厌。那你是喜欢他？嗯，可能有一点。看来我们都喜欢上了不该喜欢的。我这边还有点事儿，先挂了。霍总，您高价买回来的发财树叶子，快被宋世宁薅秃了。宋世宁！期待与你的会面，霍夫。再过一会儿，我就会知道霍总的神秘夫人到底是不是宋诗宁。不是约好了7天后离婚，这才3天，这么着急？你都约我到咖啡馆见面了，那咱直接见面聊呗。你好，你好，刚门口有人。门口有位女士在打电话，不是你约的，那是上次那个小情人。3天后我们在新阳路6号会面，你先陪我一起去见爷爷，跟爷爷说明情况后，我们就去民政局办理离婚。行，那3天后见。还是挺好奇这小情人长啥样的，我去看看。还是挺好奇这小情人长啥样的，我去看看。不行，上次被当做小三打的已经够够的了，下次吧。还是让他给跑。还有3天，我就恢复单身了。宁宁啊，怎么了，奶奶？我看上次送你来的那个老板呐，他好像在楼下呢，他是不是找你有事啊？霍总在楼下啊。奶奶，你先回屋吧，我下去看一下。哦。你在这干嘛？你怎么知道我在？废话，我奶奶在楼上都看见了。你来找我到底什么事儿？宋世宁，我喜欢你。我知道你也喜欢我。我们为什么不能在一起？因为我们都已经结婚了，我不能当一个破坏别人家庭的小三。你没有破坏我的家庭，我是假结婚，我是为了应付我爷爷继承家族，找了个结婚对象。我们只在领证的那天见过，我连他长什么样子都不记得。假结婚怎么和我的经历这么像？给我3天时间好吗？我一定和他完成离婚。不是，你等一下，这事儿现在有点难以置信。我跟我老公也是假结婚。你以前是不是叫周小燕？你以前是不是改过名字？我没改过名字，我一直叫宋世宁。起码现在我知道我们都是假结婚。等我们都离婚以后，我们在一起吧。
太阳打西边出来了。什么事啊？啊，霍总，您上次让我查下药的事，的确是安娜干的。把他叫来我办公室。好的。霍总，您找我。给我下药的事是你干的吧？不是我没有。是不是宋诗宁那个贱人在你面前乱嚼舌根？我把你叫过来不是来听你狡辩的，你被辞退了，收拾东西，马上离开。霍总，我跟了您这么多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吧？您现在要因为宋诗宁把我赶走，不追究责任已经够给你面子，还是说你想要我追究责任？对了，明天帮我找个律师，帮我起草一份离婚协议，2天后我正式离婚。霍总，您是打算离婚后和宋诗宁在一起是吗？我和她都是假结婚，我们说好了，各自离婚后就正式在一起。霍总和夫人是假结婚，难怪对霍总满不在乎。不行，一定得阻止霍总和宋诗宁在一起。你在这儿干嘛？张秘书，你帮我求求霍总，我真的只是一时糊涂的。这件事我帮不了你，你还是赶快收拾东西，离开公司吧。得意什么？等我和霍总在一起，第一个就把你开。你在找什么？我捡个笔不行？结婚证？不会是？不是，是霍总的结婚证。这是我的东西。我不信，你给我看一眼。我凭什么给你看？这是我的私人物品。看来霍总和宋诗宁并不知道自己假结婚的对象是谁。如果霍总知道宋诗宁就是自己的夫人，不行，一定不能让他们知道。又过怪，说是找笔，结果却找出来一个结婚证。不让我看，非要看。你在干什么？吓我一跳。这是安娜刚找到的结婚证，她说是她自己的，但是我觉得有可能是你那一本。看看不就知道了。有道理。宋诗宁，你在干什么？怎么是空的？宋诗宁，你这么随便动我东西，也太不尊重人了吧！我以为这是霍总结婚证，不过他为什么是空的？这是我朋友废弃的结婚证，它当然是空的。不好意思啊，我误会你了。看我不够，你还那么点。宋诗宁，过于现在只能是我，不可能让你们在一起。后天他们离婚肯定会见到一次，到时候我就露馅了。安小姐，查到了，霍总当初找个人假结婚，名字叫周小燕，但当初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霍总并没有和周小燕领证。这是周小燕的照片。安小姐，您对这个信息还满意吗？很满意。谢谢安小姐，下次有活还找我。周小燕，就是你找我，我事先声明哈，低于10万的活我可不接。这卡里有100万，帮我做件事情。宁宁，哎呦，打扮的这么漂亮，约会去啊？不是约会，是离婚，奶奶。
离婚好。哎呀，离了以后啊，把你那个老板呐拐回来。奶奶呀，特别喜欢他。我尽力，晚上不用等我吃饭了啊。哎，路上小心啊。宋诗宁，你是谁？我是周小燕，你的老婆啊。咱们今天不是约在这儿见面吗？她就是霍总老婆。你跟我印象中怎么不一样？可能是做了一点小医美。你就是那个小三啊，等着我跟我老公离婚好上位啊！臭不要脸！周小燕，嘴巴放干净点。我们是假结婚，今天是我们第2次见面，我跟你没有任何感情。你误会了，我和霍总只是员工和上司的关系，今天只是碰巧路过。那就请你滚远一点，我看着碍眼。我还有事儿，你们先聊吧。是你，不准去！他的言行跟手机里聊的完全不一样。你跟手机里的那个人完全不一样。你到底是不是周小燕？这个就是我身份证。人嘛，总是善变的，更何况是女人。赶紧速战速决。对不起，怎么挂了？是约好了10点。还是出什么事了？怎么了？你把我手机弄坏了。手机不坏，你又怎么会认错人？一个手机而已，你又不是买不起。走吧，去吃饭。我要先去修手机。多久能修好？1个小时吧，修好了给您拿过来。好，我在里面保洁。好的。我不希望这个手机能修好，你懂我意思吧？神经啊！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电话暂时无法接通，请稍后再拨。Sorry。是，对吧？这是我拟的离婚协议，签了吧？到今天为止，我们为期1年的假结婚。我不离，我不离。周小燕，到底要干什么？我不想离婚。咱们不都说好了吗？怎么能反悔呢？你不是说你也有喜欢的人吗？我骗你，我只喜欢钱。你和我离婚不就是为了和宋诗宁在一起吗？我偏不和你离婚，我1分都捞不到。我再额外给你1000万补偿。不够，我要1个亿。不可能！你堂堂霍氏集团1个亿拿不出来吗？你在跟你见面之前，我以为你是个聪慧的人，没想到竟然是这副嘴。我告诉你，这婚你不离也得离。你要是再敢这么纠缠，1分都别想拿。怎么了？这是？爷爷吵架了？没有。爷爷，您来啦！我是周小燕，是您的孙媳妇儿。好，漂亮大方，就是臭小子，
一直不让我见你。爷爷，我第一次见您，觉得您好有气质啊！我说呢，宇轩这么帅，是像谁？原来是像您啊！那是，这小子一直是我从小把他带大的。小燕呐，来，这300万是爷爷给你的见面红包，拿着。谢谢爷爷。臭小子干什么？这是给你媳妇儿的。爷爷，她不是你孙媳妇儿，我要和她离婚。什么？你要离婚？不行，我不同意。好好的离什么婚呢？这孙媳妇儿多好啊！爷爷，我和她根本就没有什么感情基础。我和她是为了应付你家结婚。爷爷不想离婚，感情嘛是可以培养的。放心啊，爷爷不会让你们离婚的啊！爷爷，她就是一个见钱眼开的女人，你也是不知道，她刚才跟我要多少赔偿？1个亿！什么？没有，爷爷，不是的，我就是不想离婚。撒谎！别吵了，这事我做主，你们2个不准离婚。爷爷，这是我刚刚泡的茶，可香了，你尝尝。爷爷，我想去霍氏集团上班，一来呢可以跟宇轩培养感情，二来呢我可以熟悉霍氏集团的业务，这样还可以帮衬着宇轩。那好啊，我同意。臭小子，你有什么不同意的？听我的，你明天就去霍氏上班。谢谢爷爷。你手机修好了？手机怎么了？刚才摔坏了。我怎么把这茶给忘了？他不是在这儿吗？难道他是假冒的？爷爷，你慢走啊！你根本就不是我见过的真相，你到底是什么？我就是你老婆啊，身份证你不都看了吗？如果你是我结婚对象，谁给我发的信息？来的路上我手机被偷了，这个就是诈骗信息。现在，你要是不信的话，你可以打过去啊，反正你钱多，也不怕被诈骗。我新号码你存一下吧。不用，除了离婚，我不想跟我这条牵扯。喂，事情我已经办好了，你过来。他现在已经完全相信我是他老婆了，并且把宋诗宁的电话号码给删了，但是宋诗宁那边还是有他的电话号码，这始终都是一个谜。这事交给我，我会处理掉他的手机的。那就好，你图人，我图财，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听说了吗？霍夫人来公司上班了。真的假的？是说霍总要离婚了？情报有误啊！霍总和夫人感情好着呢，看来是某些心机女在乱传啊。原配小三齐聚一堂，有意思啊！某些人啊，就等着被原配夫人打脸吧。他不是说要离婚吗？难道只是在骗我？霍夫人来了，不愧是霍夫人，长这么好看，皮肤还这么好，对，气质也好好，跟我们普通人就是不一样。好了好了，别夸了，再夸我都不好意思了。宋诗宁，谢谢你帮我照顾我老公啊！以后我回来了，就不用再劳烦你了。说得好啊！有些人啊，穿了人皮也没人样，跑去当人小三，真给我们女人丢脸。这貌美，霍总怎么会看上这种货色呀？怕不是当条狗养着，招之即来，挥之即去。说够了没？生气了。嘘，万一以后啊，你要是做了霍总夫人，咱们可都没有好果子吃了。就他要是能做霍总夫人，我跪下来叫爷爷。
看来你不怎么招人喜欢嘛。正好我眼睛里面也容不得沙子，从今天起你就去市场部做后勤吧，别偷懒。跟你们说，放开我！好好干，不发完不准下班。苏司令，去开车。好的，侯总。放我下来！不行，放我下来！我送你去医院。我让你放我下来！你怎么了？我怎么了？我问你，你离婚了吗？说了点状况，你再给我点时间，我肯定尽快和你在耍我吗？现在全公司的人都说我在当小三，我破坏你家庭。谁说的？你告诉我，我让他们知道造谣的后果。这不重要，反正现在我们两个都没离婚，以后保持距离，别联系了。你也没离婚，为什么？是他不舍得，还是你不舍得？我没必要跟你解释这些。干嘛去？我现在是市场部的员工，我要去工作。谁让你去市场部的？没谁，我自己要求的。还有事吗？没事我送。我陪你去医院检查身体。不用，我自己可以去。霍总，去查一下宋诗宁的老公是谁，警告他，让他别缠着宋诗宁。霍总，这样会不会不好？让你去你就去。好的。还有，把宋诗宁调回设计部，顺便查一下公司到底是哪些人在造谣，都给我开着。好的。你不是说你帮我好好教训他，他为什么还是好好？我已经帮你教训了宋诗宁，可耐不住霍宇轩死命的维护他，他还把欺负宋诗宁的几个员工都开除了。要不是老爷子维护我，早就被赶走了。这宋诗宁到底有什么好的？男人如衣服，只要你有钱，你想要多少有多少，干嘛这么想不开？你懂什么？他跟别的男人不一样。我已经安排好人手，这次一定要他好看。我说了不用跟着我，我自己会去医院的。美女，哪儿不舒服呀？哥几个给你检查检查呗。啊？你不是想要钱吗？我又有钱，想要多少我都给你。哎，我有说过给钱就放过你吗？你那点钱还不够我们哥几个塞牙缝的呢。大哥，你不是就是想要钱吗？我家就在前面，我去给你去取。哎，不用那么麻烦，只要你给我们哥几个赔好了，自然就放了你喽，是不？哈哈哈！你敬酒不吃吃罚酒是吧？老子现在就办了你！你干什么？放开他！垃圾不让动他，下车。你怎么才来？吓死我！对不起，是我来晚。走。以后你上下班我来接送。你今天怎么会来这儿？你白天不是晕倒吗？回来公告。对不起，今天我太……没事儿，我知道，是因为周小燕吗？我今天没跟她离婚，是因为她跟我要了1个亿的赔偿。1个亿？那狮子大开口。是我的错，结婚的时候没跟她签协议，现在没有打官司。那你又是为什么没离婚啊？不舍得？疯了！我最近联系他了，一直打不通电话，可能被什么事儿耽搁了。要不
你把手机给我，我试试看。手机刚被那群人抢了。哦，没事，我给你买新的，买10个。那你还记得他号码？记得113。算了，还是我自己去联系吧。也是。我该回家了，时间也不早了。睡不着了。你等一下。头发乱了。你要是就这样子回去，奶奶会担心。哎，我这个手怎么弄不过去？真的走。宁宁，包！这就是爱情的甜蜜吗？不行，我得尽快跟沈老。老公，这是我亲手给你煲的鸡汤，你尝尝呗。出去。怎么了？你根本就不是我老婆。他怎么又开始怀疑我了？你胡说什么？我不是你老婆，谁是你老婆？你确定？如果你是我老婆的话，那给我发信息约我离婚的人是谁？我不是说了吗？我手机被偷了，这个就是诈骗信息。你看清楚，这个人用的手机号跟你根本不一样。行啊，既然你说你是我老婆，那我之前跟你联系的手机号是多少？念出来。号码就是那个尾号8128那个。不对，那是我工作用的手机，不是我联系你用的私人号。你私人号码那么多，我哪全都记得了？就，那我现在就报警，你去跟警察说。我跟你说。这年头，还有人诈骗诈到我头上。等了这么久，那我怎么没有见到他？喂，是之前那个声音，周小燕果然是假冒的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之前认错人了，我不是故意学的。没事儿，我们重新约个时间就行了。明天怎么样？那就按照你说的，我们一人带一朵紫色迷迭香。等明天离了婚，再找那个周小燕好好算算。迷迭香想找我算账，那注定只能让你失望。明天配合我演一出戏，少不了你的好处。紫色迷迭香。怎么是你？怎么，昨天刚见完我，今天就把我给忘了？你怎么带着迷迭香？不是你说的吗？今天见面，一人带一朵紫色的迷迭香。到时候我会带着紫色的迷迭香去民政局见他，把这个谎给圆回去。但是宋诗宁
必须要消失。行，宋诗宁交给我，我会让他彻底消失。怎么会是你？一直都是我啊，我一直都是你老婆，但是你老是不相信我，所以啊，我就跟你玩了个小游戏，怎么样？好玩吗？所以昨天那条消息也是你发给我的？这条消息是我给你发的。对了，那是我新号码，你记得备注一下老婆哦。做梦！放开我！你们要干什么？行了，既然你来了，赶紧去办婚礼。离婚？好啊，但是你现在准备1个亿，或者2。你，对，胡总，宋诗宁奶奶来公司了，说联系不上宋诗宁了。好，我知道了，我现在过来。奶奶，奶奶，年年出事儿了。奶奶，您跟我们说一下具体的情况。今天早上嘛，宁宁她去办离婚，然后走了没一会儿啊，我就给她打了个电话。我打电话，我告诉她，我说回来的时候吧，给我买2斤猪头肉。可是这打着打着，突然就没有声音了呀，这电话里就嗡嗡嗡的响，八成是出事儿了。肯定是她那坏老公啊，给她做什么了？宋诗宁的老公是谁？查到没有？还没有。打电话，公司给发的员工号码已经打过了，没人接。打私人。奶奶，再给宁宁打个电话吧。哦，我打一个。啊，对不起，您的电话已停机。哎呀，奶奶，您报一下号码，我来打。156啊，就165，尾号是1306那个号。什么？你年轻轻的雅尔贝啊！哎呀，就是那个165啊，那个尾号1306那个。哎呀，宋诗宁，你在哪儿？你说句话。是你呀，霍总。你是谁？宋诗宁是不是在你那儿？你有什么要求，尽管提。什么要求？那我要你听声儿啊。好啊，我让你好好听听。宁宁，你没事吧？想让他好好的，就拿你自己来换。我在城西的废旧仓库等你过时后。好，我答应你。喂。哎呀，宁宁怎么样啊？奶奶，没事儿，就是有人搞了个恶作剧。这样吧，您先回家等，我一定把宋诗宁带回来。张平，送奶奶回去。老人家，您先跟我来吧。哎，一定把宁宁安全的带回来。好。霍总，找到了。人在哪儿？信号很微弱，城南仓库，警方已经派人过去了。城南？电话让我去城西啊？可能是在混淆视听吧。信号微弱，那人应该不在地面，而在地底。副总，你说这3根香烟能在你脸上留下多少？能不能千疮百孔啊？我跟你不要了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无冤无仇，死不认。你看清楚我是谁！安娜，抢走了我的一切，夺走了我最重要的东西。你说你是不是罪该万死？宁宁，我现在就毁了你！不要找上他！必须要替他打。没事，真的不疼。
流了这么多血，娘，娘，娘，雨轩，你真是个废物，连自己爱的人都保护不好。我是不是得绝症？医生，她怎么样了？孕妇肚子遭到外部重击，导致意外流产。流产？你的意思是她怀孕了？你不知道吗？都快2个月了。你说你这个当爸爸的都不知道上点心，孕妇流产对生理、心理都会造成极大的伤害。是我不对。医生，她还不知道自己怀孕的事，你能不能先瞒着她？瞎说什么？医生说你吃坏肚子了，要好好休息几个月。吓死我了！我还以为我快要死了。是我没有保护好。傻瓜，你已经做得很好了。俗话说，大难不死，必有后福。我这不是活得好好的吗？对了，安娜找到了吗？安娜，是她帮的你？就是他拿工资打的我。安娜，我有点事要处理一下，你先好好休息，我马上回来。霍总，宋助理怎么样了？没什么大碍，抓到凶手了。本来人已经快抓到了，但突然闯进来一群小混混，把警察给拦住了。告诉警察，凶手是安娜。安娜？怎么会是她？我出3000万，协助警方抓捕安娜。凡是提供线索者，通通有奖。是。安娜，你伤我妻儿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你。我说的滚蛋了，你位置。宋是你，听说你生病住院了，特地来看看你。这果子啊，要是吃不完，你可以扔了。本来我就是在垃圾堆里面捡的，正好，觉得和你特别配。这里不欢迎你，带着你和你的垃圾走。我可真羡慕你，孩子都没了，还可以这么没心没肺。什么孩子？这次是给我排骨汤，奶奶教我做的，你肯定喜欢。吃完了给奶奶打个电话，别让她担心。你是不是有事儿瞒着我？怎么会呢？怎么了？孩子，我们的孩子呢？我们的孩子是不是没了？说话呀！你说话呀！是我没保护好的，都怪我，是我没保护好的，是我没保护好的，是我不好，孩子还会再有的。
周小燕说，是你不想要孩子，是你让医生打掉的。周小燕她在骗人。我知道，害死孩子的人是安娜，是安娜。她已经没痛气了，她会受到营养的惩罚。再来一个，张嘴。汇报，我查到了。要不我还是先出去吧。你最好是有重要的事情要说。这个事情很重要，事关周小燕。周小燕算什么重要的事情？我发誓，我一点都不喜欢周小燕，我和她没有任何关系。霍总，您跟周小燕确实没有关系，我查过了，周小燕的婚姻关系属于未婚，当年不知道在哪个环节出现了问题，您跟周小燕并没有领到结婚证，所以您的夫人另有其人。什么？还得是霍总呀，连自己夫人是谁都不知道，还被人狸猫换太子了。这个应该也算比较正常吧？你不是也不知道自己老公是谁？我又不是你，我当然知道我老公是谁。奶奶跟我说你不知道。他怎么什么都跟你说呀？那没办法呀，谁让奶奶喜欢我呢？两位，现在的首要任务不是找到真正的夫人，然后去离婚吗？这样吧，咱俩打个赌，赌谁先离婚，输的那个人住到对方家里去。你要是输了，就入赘。好啊，我堂堂霍氏总裁，找一个人还不是轻轻松松的？是吗？我可是有我神秘老公电话的，打电话就知道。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。什么情况？宋助理，你的这种情况一般都属于被对方拉进黑名单了。他干嘛要拉黑我呀？不好意思啊，我呢给了他一张黑卡，只要我去拉一下银行的流水，马上就能找到他。输了可别哭鼻子。帮霍夫人收拾一下行李。好的，霍总。不是他怎么能拉黑我呢？帮我打个电话。行，你说一下电话号。1565836。你再说一遍。1565836。你确定这是你老公的电话？这不是霍总的电话号码吗？不可能，我知道他电话号码不是这个呀。这是霍总的私人号码，只有少数的几个人才知道。那你再帮我看看这张卡。这个卡也是霍总。所以，霍雨轩是我老公，我就是那个神秘夫人。目前看来是这样的。我的天，我不会因为知道的太多而被开除吧？我现在就告诉霍总。哎，你等会儿，我接个电话。喂，明天上午离婚，好呀。霍雨轩约我明天上午10点带着迷迭香去民政局办离婚。应该是霍总。那我现在告诉他。不用，我给他个惊喜。好的。霍总，您自求多福吧。本人呢？宁宁，你不好好在医院待着，来这干嘛？身体好点没有？你是来离婚的？对啊，也一定要把婚离。你是我老婆？那你说的那个小气鬼老板就是？那你说的那个冒失鬼下属就是我了？对呀。走吧，离婚去。
幸好是。那你还离不离了？霍总，我们公司的钱都被周小燕卷跑了。什么？他哪来的权限？老爷子给的。怎么把这茬给忘了？报警了吗？报警了，警方已经在抓捕他的路上了。好，知道了。霍总，警方已经在机场上抓捕到周小燕了，让我们现在立马过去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过去。喂，你那个秘书说你生病了，你在哪个房间呢？爷爷，我没有生病，谁告诉你我在医院？你那个秘书安娜。安娜，爷爷，她现在是通缉犯，你不要。喂，怎么了？爷爷在安娜手上。张明，你带宁宁先去警局，我一会儿把位置发你。我跟你一起去。好，那我们一起过去。雨轩，你怎么还不来呀？人家都等了你好久了，你要再不来，这老头子可就要死翘翘了。你对我爷爷做了什么？我可什么都没做，是他自己发的脾。你到底在哪儿？你还真是不懂人家呀！我这么爱你，当然是520了。520？我也爱你，你快来吧，我在等你呢。你可真是个疯子！爷爷，你信不信我让这老头子血流当场？安娜，你有什么仇什么怨，冲我来，别伤害爷爷。我怎么舍得？我爱你还来不及。到底想要什么？我想要你。我跟爷爷就好。医生，可以啊，霍雨轩，你要猜出来我是谁，我就同意你们俩交换。什么好猜的？你是安娜呀！现在可以交换了吗？你猜错了，你根本就一点都不记得我。但谁让我这么爱你？过来。现在可以交换。当然。对了，友情提示一下，那老头要是再不治疗，可就要死翘翘了。宁宁，让爷爷去看医生。啊，你等我，我一定会回来救你的。Yes。碍事的人都走了，现在就剩下咱们两个。知道我想做什么？你想让我陪你一起死？你猜对了，你果然最懂我。既然活着的时候你不能是我的人，那死后总该归我。过去。霍雨轩，你醒了，有没有哪里不舒服呀？头疼。
医生说你是轻微脑震荡，休息一下就好了。还好我提前通知了张明和警察。那棵树你就这么跳下去，你要真有什么三长两短，我也不活。不许乱说，就算我死了，你也得好好活着。呸！又想惹我生气。好好，我不说了。爷爷呢？爷爷没事儿，他在隔壁病房。对了，安娜被送去精神病院了。精神病院？警方调查说，真正的安娜正在国外定居。我们认识的那个安娜叫阿雅，她是一名精神病，因为被精神病院虐待，所以就跑了出来。我们也就冒用了安娜的身份进了霍氏。哎呀，哪来的叫花子，敢偷老子吃的？呀，这小叫花子长得挺好看啊！呵呵，想吃吗？想吃，把衣服脱了，哥给你买。是的，好呀。喂，臭小子，别多管闲事！我劝你们赶紧滚，不然我马上报警。你一个姑娘家家的，以后离那些醉汉远一点，知道吗？是的。你在这里等我一下。你看，喂，好，爷爷，我知道了，我马上回来。往那边走，500米左右有一个派出所，去那边找警察帮忙，知道了吗？我叫阿雅，你叫什么呀？霍宇轩。轩。阿雅，我想起来了，原来是他。原来是这样，怪不得他一直让你叫他的名字。简单，你进来了。哎，我给你们拿点吃的，都是我自己做的，健康又卫生。奶奶，您做的吃的，那真是没话说，比大饭店做的都好吃呢。哎呦，瞧这孩子，净会说好听的。真的。哎呀，我听说你是为了救爷爷从那个楼上掉下来了。哎呀，你可真是个孝顺的孩子啊，可比宁宁的老公强，一年到头不回家。你说，肯定在外面呢，包二奶呢。嘿，真是个坏人呐！那什么包二奶呀？没有的事，你听谁说的？哎，就那隔壁那个你郭大娘家那个女婿呀，他就是一年到头都不回家，那不是突然就说是在外面包二奶了吗？哎呦，他那个女儿天天在家哭的呀，肝肠寸断的。奶奶，我相信宁宁她老公应该不是这样的人。你懂什么呀？嘿嘿，他呀跟你没法比。哦，对了，你们俩不是要离了婚以后在一起吗？赶紧的，奶奶呀还等着抱重孙女呢啊！奶奶，其实啊，他就是那个一年到头不回家的死老公。他是你结婚1年的老公？不是，哎呀，我八成是，哎呀，真的老了，我没睡好吧？我回家我去重睡一遍啊！我重睡一遍，哎呀，
我奶奶估计还没缓过来，我解释一下去。奶奶，宁宁起来没有啊？奶奶，什么事儿啊？我说宁宁起来没啊？还在床上睡着呢吧？奶奶，早饭我做好了，您先吃，我去叫她起床。你睡会儿。快起来！今天是关关和悠悠的幼儿园运动会，我们可不能迟到。奶奶陪我去。我可不去啊！我还要找你那霍爷爷呀！我去打太极呢。行了，我现在就走啊！宋诗宁，你要是再不起床的话，我要用秘密武器了。起床！郭雨轩，这日子是一天都过不下去了，我要跟你离婚。宋诗宁，你皮痒了是不是啊？你，跟你开玩笑的。我生气了。哎呀，郭雨轩，不生气了，好吧？不生气。那我问你两个问题，你回答上来了，我就原谅你。你说。第一个，我们第一次见面是几月几号？5月21。你什么时候喜欢上我？我回答不上来是吧？我真生气了。不生气啊？是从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就喜欢你。谁让你长这么帅呢？我见色起意了，行不行？大帅哥，大帅哥，大帅。原谅你了，吃早饭去。走，走。娘真的好想你呀！我知道你不喜欢我的这张脸，所以这次我会变成你喜欢的。